坛一年多的时间，昨天台湾歌手杨宗纬携2013年个人全新大碟出爱，在北京举办发片记者会。在我是歌手中大红了一把的杨宗纬，此次的全新专辑力邀李宗盛、马玉芬、吴青峰等十几位乐坛音乐大师及创作新锐为其保驾护航，而杨宗纬更把新专辑定调为初爱，也是为了寓意找回音乐的初爱，找回生命中的初爱。那么下面就请跟随记者的镜头，一同感受属于杨宗纬的那份初爱吧。我也曾经错过，后来的你我，我们能留下的其实都没有。原谅我用特别沧桑的喉咙，假装我很怀旧，假装我很痛。而这张新专辑的主打歌曲《初爱》的创作灵感也源于杨宗纬高中时的初恋经历。因为我讲到我自己感情问题也会蛮尴尬，对，就是大致上就是在讲述就是高中时期。因为我觉得高中时期是很青涩很稚嫩的一个岁月，然后那时候发生的一些初爱都还蛮挺令人回味的。虽然在《我是歌手》中只参加两轮就被淘汰，让不少喜欢杨宗纬的歌迷有些惋惜，但是杨宗纬对此却不太在意，并表示没有遗憾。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其实我很快就淘汰了嘛，然后我是两期过后就淘汰了，就是所以也谈不上满意或者不满意，就是我只能说，其实唱这些歌我自己都没有任何遗憾。对，优酷全娱乐周欣北京报道。